这个事儿，我觉得我把我自己想说的这逻辑来龙去脉说完了，你们自己好好的思考思考。然后呢，仨人排着队上洗手间洗澡，洗完了澡呢，哎，上你爸那儿啊，桌子椅子搭仨床，好好修。你们呀，都好好研究研究啊，商量商量，赶紧弄完了，拎着包给我走人。妈，这病是加重了吧？我得看呢。来了，请开门。开开开！哇，你这是去打劫哪家超市了？啊，他们不是要搬过去了吗？我买点东西。哎呀，你吃饭了没啊？没吃呢。嘿，那我刚好给你留了点。好，好，好。来，等着啊。还有东西呢，哎，美美，看我买的丰富吗？东西，有用的，床上铺的，还给他们买的衣服、买的鞋，有吃的，还有洗漱的，怎么样？我真心希望你没白忙活。啊？饭菜都给你放那儿了，我洗澡去了。这怎么是白忙活呢？瞧瞧，哎呀，床单，嗯，棚长这样太专业了，谢谢。是不是感觉跟舞台上不一样啊？嗯。但有时候在录音棚录歌，其实挺枯燥的，因为每一个音准、每一个气息都要精益求精，直到满意为止。有时候我都会录个几十遍。但是在酒吧里唱歌，我就觉得相对随意，那氛围到位了，打动别人，这很重要。嗯，但是我两个都喜欢，因为唱歌是我最热爱的事情，没有之一。好羡慕你，可以把自己喜欢的事儿当成事业去做。谁都可以啊，只要够坚持。你热爱什么呀？哎，我就别提了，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很骨感，
说实话，我现在都没确定好发展方向呢，走一步看一步吧。没有毛病啊，年轻的时候就是应该多折腾一下，然后再到处走走看看，直到找到那个自己最爱的事情，然后干下去。就跟谈恋爱一样，你不多谈几个，哪知道哪一个适合自己啊？哦，那你谈过几个呀？这个说来就很惭愧了，克雷是第二个。啊？我以为你身经百战才有感而发呢。这个我倒没有，身经百战的是我妈。其实我小时候我爸就病逝了，那个时候我妈特牛逼，拒绝了所有追求她的人，一个人帮我拉扯大，全心全意的照顾我。直到我上大学的时候，她觉得她完成了她的使命，该为自己活了，于是开启了他自己丰富多彩的后半生。而且我妈就是那种谈恋爱也快乐，单身也快乐，她有能力让自己快乐，不依赖别人，所以她的每一段感情都是奔着快乐去的，开心就在一起，不开心就分开，别无杂念，简单粗暴，这种感情是最纯粹的。嗯，我也想谈一场特别纯粹的恋爱，但就是还不太敢。怕受伤还是怕失望？都有吧。我从小被我爸妈保护得特别好，我觉得我要是谈恋爱，他们肯定比我更怕。陈默有跟你表白过吗？我们俩是哥们儿。可是我觉得最好的状态就是既是哥们儿也是爱人，彼此无话不说，又不必亲密无间，又有独立的空间，还有共同追求的价值。在我看来，这样的关系就是灵魂伴侣，比如我和克雷。想不到你对他的评价还挺高。你们俩谈了多久了？快五年了吧。他这么长情吗？长不长情对于我来说不重要，我要的是在一起时候的真情。有时候我还挺不喜欢长情这个词的。如果你把一段感情看得太重，就意味着你很难接受离别。可是离别才是人生的常态啊，时间证明不了什么。一年、五年、十年、二十年，任何人在任何时候分道扬镳都是正常的。没有谁规定谁不能离开谁，只是在离开的时候我会问自己，有没有真心实意的爱过，有没有真真切切的快乐过？如果有，这段感情就有它的意义。一生中有意义的感情可以有很多，灵魂伴侣应该没几个吧？我给你讲个故事吧。如果你是一支烟，一盒火柴和一个打火机同时爱上你，你会选谁？那谁都能把我点了，那我不都是一个死吗？可是打火机有成千上百次机会，它可以点无数支烟，但是火柴它只有一次机会，它会陪着这支烟燃烧殆尽，它用生命在爱这支烟，是不是还挺酷的？嗯。可是现在大家都会选打火机，谁都没没事选根火柴呀、啊，但我依然会选择火柴。嗯，因为火柴有房子，打火机没有啊。哦，加你还行吧，你就一直按一个键。嗯，开始喽，来喽。今儿就咱俩啊，趁着咱俩正好有点微醺，我问你几个问题，必须如实的回答我。问，敞开了问。如果柯雷不是你亲爹，你喜欢他吗？喜欢呀，痴迷的崇拜。
那是你亲爹了，你怎么还不喜欢呢？问得好，干一个。偶像，谁都有，对吧？嗯。演员、歌手、大流量、小鲜肉，形形色色一大堆，有人偶一个，有人偶一堆，好死不死，我偶了我自个儿亲爹，你说寸不寸？寸。其实通过这事儿啊，我就发现，其实我偶像根本就不是柯雷，准确的说，是柯雷根本就不配做我的偶像。你知道我偶像是谁吗？谁呀？是我爸。我后知后觉，我就发现，其实我偶像是王大山。这也不奇怪呀。哎，从我知道你们家事儿起，我就觉得咱爸特别有范儿，特别有担当。我特别想认咱爸当干爹，真的。干一个，来，好姐妹。前两天我那事儿，我被全家逼着给柯雷道了个谢。但其实我觉得我说完我就两清了，我跟这人就彻底就圆满结束，画了个句号。但你说这台风怎么就来的这么是时候呢？他怎么这么会挑时候呀？柯雷现在又特热心肠，这弄得我又不上不下的。那你呢？你是怎么想的？你想住过去吗？其实我已经不太纠结了，我觉得是我爸妈比我还要纠结。不对呀，咱俩不是聊美美吗？你这怎么还跑题了呢？没跑啊，这都是一气呵成的。你听我给你总结啊，一，今儿我重新认识了美美，这个绝对加分吧。嗯。二，我偶像是我爸王大山，只要他开心我就开心。三，爱去哪儿去哪儿，只要我跟我爸妈在一块儿，去哪儿都爱谁谁。我发现你这次是真的想。试试，啊！这么大的院子，啊！这景色也太好了吧，还能看着海呢。这么大一房子，这一个人住着不害怕呀？真住这儿啊？当然住，来都来了。我就是有点担心，你要住惯了这大 house。咱家那茅草屋是不是回不去了？爸，您瞎说什么呢？没瞎说呀，科学依据。依据不准。怎么着？进还是不进？进。进。都来了，来上课，快啊！里边请，里边请，快请进。阿姨，帮着拿一下行李。嗯。啊，自己来，自己来。进。那个，小咪啊，楼上卧室有点小，凑合凑合啊。我先带你们去房间吧，房间都收拾好了。好，来吧。哎，麻烦你了。哎呀，不麻烦。来来来，我给你介绍一下啊，山哥啊，这儿原来是个客栈啊，因为位置不错，我就给买下来了。哦，那儿是一个小餐厅啊，这边是一个小茶室啊，一楼有个洗手间，在这个位置。啊，我还给你留了个厨子，留了个保姆。这厨子不错，淮扬菜、川粤菜做的都好吃。厨子就不用了，咱本身就是做饭的啊，自个儿做，自个儿做着吃的还可口，是吧？还那保姆也不能用，没有习惯被人伺候，这都自己来。我们这打扫卫生啊什么的，也自在，是吧？你要不留着吧，钱我都花了。哎呀，不能，坚决不行，坚决不行，这已经挺麻烦的了，还能让你在那。真的不行，你要非留的话，那我们就不能住了。人家别，那明天让他们走。说好了不许忽悠我。你放心吧，安排妥妥的。哎呀，真好啊，这景色啊，好。房间被罩，所有洗漱用品都是新的。
有什么需要您再跟我说。嗯，谢谢。那我带您女儿去别的房间啊。咱家这情况您也知道啊，不是咱说想就住关系，别让那心磕的瞎惦记了，是吧？想表示就表示，想忏悔就忏悔，那接受不接受是咱的事儿啊。往浅了说，咱先把这个眼前难关渡过去；往深了说，咱是在渡他。你别问我怎么就想通了，反正我这内心里觉得住过去心里挺踏实。记住，别招人烦，点到为止，不可以过度亲近，要有分寸感，特别是对待王小咪，不可以过度的亲近，也不许过度的留恋，时间差不多转身就走，不准拖泥带水。哎哥，你们搬过来了，我心里就踏实了。有任何需要给我打电话。没什么需要，已经很麻烦你了。啊，那行，那你歇着，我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有什么事儿就给我打电话。这不是饭要好了吗？一块吃饭呗。哎呀，我不吃了，我不吃了。不是你，那你走啊，小咪下来打个招呼。啊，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啊，这么快走了，真有急事儿。走了。啊，走了。走了，走了。哎妈。咱俩逛街去吧，这儿离奥斯莱斯特近。行啊，正好好久没逛街了，走，走，闺女，咱爸一块儿去呗。干嘛？逛街不去了，逛街干什么呀？走，我带你看个地儿。来，我刚坐屋里瞄半天了，景色是真无敌。我呢？你回屋去收拾东西。哎呀，不是什么也没见过呀。哎，房子上这么好的景色。这得多少钱啊？金窝银窝不如咱自己的狗窝。对对对对对，这景色也太好了。应该给咱妈接过来啊，跟度假似的。我在护肤。嗯。你就简单描述一下此刻的心情吧。我现在的心情啊，朝花夕拾杯中酒，寂寞的我在风雨之后，醉人的笑容你有没有啊？大雁飞过菊花插满头。这一杯敬缘分，来，干了啊。嗯，这一杯敬未来啊，未来我们都圆圆满满，来，
菜，你让我先垫一口行吗？你喝完，喝完再垫。第二杯干了。我还发现啊，就咱俩这心呢，是越来越近。这从何说起？小咪家里出事儿，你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我。为什么不是别人？那，你不是王小咪的亲爹吗？你这说的太有语言魅力了。来，干，这不事实吗？再说你也有这实力，对吧？今儿我们不聊实力，我们聊情感。实力我是有。孙老师，你说，您今天约我出来，不光是为了感谢我告密吗？告密？你我小咪，咱都是一头的，不存在什么告密。你跟小咪什么时候成一头？打根儿上就是一头的，小咪和我，他是个细胞呢，那我们就是一头的，那这上哪儿都能说得过去啊。我觉得吧，您也是需要一个回应的。准确来说，您是渴望小咪给您一个回应。哎呀，冰雪聪明啊，你小子！不，你说你这么小的年纪，怎么就能如此精准地洞察人性呢？啊，来，我敬你。不敬你，敬你宅心仁厚，敬你刚正不阿。来，干了啊，干了。不然，柯老师，您能直接跟我说重点？我这脑干了，没喝呢。我这脑子反射弧长，我怕这酒喝了我就拍胸脯了，就忘了。你怎么长变样了呢？神经。他这灯光没咱家那灯光照人照的好看哦。没话说了，跟个酒店较什么劲？你说这房子，柯雷来住过吗？这屋？你给我停。哦。成心是吧？逼我走是吧？你说能住进来才安心的是你，啊，这刚住进来了，心里打鼓的也是你。男人嘛，理解理解啊。哎呦，不行！你这么一说，真就住不下去。别，全当我没说啊！擦掉，费力。学习眼儿吧，就。有句话说，这钱是男人胆儿。你能不能硬气点啊？还硬气的都是装的，真的啊！人比人，你说随便人拿出一套房子来，这风景都这么好啊！我再强调一下，这儿就是酒店，我住进来就冲这就是酒店，我是冲着这是酒店我才来住的。酒店没错，你说在酒店里，咱俩。能那啥不？不合适吧？酒店有什么合适不合适的？真的？哎，管大山，合着你绕半天就给我往这儿绕呢？啊！挨个头！小咪是我闺女。你说他理不理我这事儿，咱先放一放啊。那你说我能不能偷偷的、悄悄的、默默的关心他、关注他、热爱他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那你是他亲爹啊，这是你的权利啊。你说话我咋这么爱听呢？来，
我今天做一个重大决定，咱们俩结拜，结拜为兄弟。不行不行，这使不得行，咱俩差着辈儿呢。这我就得批评你了，你怎么能说出这么落入俗套的话呢？怎么能从你嘴里说出这么烟火气的话呢？哎，不是高兴，真的不合适。这再说了，小咪他爸也让我叫他哥呢，叫大哥。大哥，那你说我这今天跟您在这儿还这么乱辈分，真的不合适。叫我二哥。哎，叫二哥也行。你们俩结拜没有？没有。那咱们俩结拜，我就是你亲哥，他呢最多是干哥哥。我干可以，但我真的不合适。你的慈悲和怜悯，我从小就想有你这么个弟弟，两个人能够相互的关照，苍天有眼，在我这个年纪找到了我的闺女小咪，她就像一缕阳光一样照射到了我这昏暗而潮湿的身躯，在我的生命当中为我打开了一扇窗。你又为哥哥打开了一扇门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上天的安排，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。来，哥，结拜是不是得跪下？来，找个没人的地儿跪下。走，哎，不，哥，哎。拿着，这跪很挺快呢。苍天在上啊，今天我柯雷和陈木，我们结拜成异性兄弟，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，但求同年同月同日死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干了。结拜吧啊，咱就是亲兄弟，一家人。你别说，我这还真有点小感动。今天要是过去了，就算他哥欠你了啊。以后有什么需要，尽管言事。那就别以后了，就今儿吧。那你帮哥办件事儿，你说吧。你把王小咪那个朋友圈给我打开。媳妇儿啊，不对，这又想上厕所。这都第五回了啊！我就去吧。你是不是吃坏肚子了？没事没事没事，没事吧？没事。哎，妈，你们要出去啊？啊，你老说要来看看，我跟你爸接他去。哦，你干嘛去？小鹿约了我跟陈木出去坐坐。晚上回不回来吃饭了？嗯，没想好呢。要是特没劲呢，我就回来。你们有劲没劲，到底回不回来？不要不等我，也不要私等，走了。怎么样了？能等吗？能，没问题。怎么了？跟闺女说什么等不等的？你闺女，我问问她今晚上回来吃不吃饭了。告诉我，不要私等，也不要不等。啊，说的很有逻辑性嘛。啊，媳妇儿，我说这电动马桶是不是有什么魔力啊？什么魔力啊？老觉得这肚子里还有存货，怎么不空啊？你呀，就适合那公共厕所，知道吗？哎呀，到了啊！啊，哇，好家伙！哎，哎，妈啊，您怎么来了？您说见您了吗？可
克雷带几个朋友上我那儿看核桃，然后我说我要来这儿，他说把我送过来。正打上出门接您去呢，啊，省点油吧。哇，你这房子可真够大的哈，这景啊，你平常你就一人住着？我基本不住，就放着。放着？嚯，来带我看看这放着的。来，这不住的房子好。来，姥姥啊。哎呦，客厅啊，那边有一个餐厅，这边还有一大的啊。哦，啊，楼下是。他们俩这还老凑一块儿，挺那啥的啊。啥的呀？不行，我还得去呢。行不行啊你？干嘛呢？杵这儿。小鹿不是已经来了吗？这不专门等你吗？拉倒吧，走。哎，过来过来。别说啊，今天还挺养眼的嘛。哼，今天还带了双慧眼呢你。来，手机给我，你捏两张。给。在哪儿？那边那边。有。啊。下去下去。嗯。好，来，必须办，而且必须办得漂漂亮。嗯，好，哥知道了啊。嗯，爱你啊，你得答应我，不点赞，不评论，好吗？好的，好了啊，一切都在哥的掌握之中。修，水平一如既往的稳定。走，再等会儿啊，他马上就到。行。小鹿，你们俩怎么才到啊？有没有点时间观念啊？我给你们介绍一下，来，这是我男朋友潘潘，这个赛车场就是他的。我闺蜜王小咪，好朋友陈木。Hello， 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你们都开吧。开啊，必须开。行，那我去给你们拿装备。好。行了啊，干嘛呀这是？你什么时候谈的男朋友？怎么都不告诉我们？昨天晚上才认识。你昨天晚上才认识，今天就成男朋友？我跟你说不明白，你懂不懂？就一眼的感觉。骂谁呢？不就一见钟吗？还不懂了？我跟你说，这种感觉真是太不真实了，就一眼，我整个人都灵魂出窍。有点夸张吧？我觉得就一普通人，还没陈木耐看。不是你今天有点不正常呀、啊，是不是有什么事儿求啊？我说实话呢，我真觉得没你耐看。也对，情人眼里出西施嘛。谁跟他是情人？走吧。嗯，您说过两天就走了，您在这费这劲儿干嘛呀？你就不懂啊？哎呀，爸是没钱买这么一院，你爸我要有这么一院，一边种花，一边种成菜。哎，他
他这院子上铺这石子儿干嘛呀？这石子底下是不是都是土地啊？怎么着，您还想在这开荒种地啊？对呀，刨开了就这一块种点菜，我告诉你，一家人吃不完。那您干脆再养只鸡，再养个牛，一条龙得了。你们这些孩子呀，城里长大，都不知道要亲近自然。哎呀，老住那楼上不行，得接地气儿，知道吗？看，这都干巴了，都死了，回头都给它刨了，刨一刨，一二三四五，咔一溜花儿。等爸把这花都种完了啊，把你搁这花里照个相，那花肯定比你漂亮。这花都是您买的呀，不是吧？我给柯林司机打一电话，司机给送。不说我花这钱，我买点牛肉好不好？大雷子，我没有上你这儿来了啊，来看看小咪。回去，我跟你们俩说了吗？别来了，别来了的，怎么不听话呢？赶快回去啊！别让我跟你们着急。干嘛呀？别说，这东西挺神奇的啊！咱过后在唯品会上也买一个，就买这牌子的，靠谱。你就把它当个机器人就行。它本来就不是人啊！它不是人，它是机器人。你说我这么老当着它，它会不会烦啊？它？你看，你又把它当人了。它要真跟我说一句，哎，烦死了。我兴许还就真放了。您要是要这种仿真服务吧，我估计花的钱得更多。你说这以后要科技再发展发展啊，你哪天要到一有钱人家里，你一看他们家呀，坐了一屋子机器人，就他一个人坐在那堆机器中间。你想什么呢？儿子，嘿，儿子，大儿子，你怎么还睡呀？啊？不是你，不刚打完电话吗？这人就到了。傻孩子，你打电话的时候妈都进屋了。哎呀，你是真能作呀！你是真能作呀！哎呀，我都到了，你起来吧。哎呀，瞧你这样，快起。真能作呀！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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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起来起来，醒醒醒醒醒醒，二人。啊！你是几点飞机呀？你这到这么早？一早，来吧，快点起来，快点。山哥，你这太及时了啊！我正饿了，我这早上出门急没吃早饭，太好了！哎呀，来来来，坐坐坐，哎，敞开吃，管够。我有吗？还有这待遇？味儿好啊，特别棒，真的。咸淡适中，还相当嫩。哎，老高，哎，哎，我这信号不好。喂，怎么了？你妈病了，怎么回事啊，老太太？啊，喂，什么？我妈病了。
张主任，我妈现在什么情况？要把心脏拿出来，然后再装回去。行啊，行行行，那个我马上到了，到了咱们细说。好嘞好嘞，好，谢谢你。出院了，我也不知道啊，大清早还说要出门遛弯呢，没出门就摔了一跤。我呀，人呢？你赶紧去那边找医生。妹妹，你陪叔叔，我陪他去吧。你去，你去。你别担心，没事。你也坐吧。我不坐了，不坐了。我给您买瓶水。像你母亲这情况，真是必须得马上进行手术。这幸亏送过来的比较及时，不然还真是有点麻烦。那个，您看我们做家属的做什么配合工作呢？你们现在家属要做的，一定是要保持一个良好的心理状态，知道吧？嗯。我这么跟你说啊，这个心脏射频消融术现在我们国家技术非常发达。嗯嗯。啊，知道。我们会尽快的邀请专家啊进行会诊。然后尽快的制定方案，尽快为你母亲做手术。好，谢谢。哎，各位老铁，今天看到了一个美丽的景象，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啊，大家看一看啊，看看这景色啊，多壮观呐，多漂亮。喂，啊，媳妇儿。今天晚上我可能回去晚点儿啊，我在医院呢，这柯雷妈妈病了，对，说是还挺严重，可能要做手术。这么严重啊？啊，家里出点事儿，咱下回再见啊，再见，哎。具体情况还不知道，那柯雷到医生那儿问去了，那等一会儿他出来，我问问他再说呗，啊。啊。你有事儿给我打电话呗。小咪回来了吗？没呢，没回来呢。怎么了？啊，没事儿，随便问问。要需要帮忙你叫我啊。不需要，这边人手够了啊。那就这样，那挂了。骄傲的风，你停在哪里啊？吹散了我青春的那些花，故事总在快枯萎才发芽。那小伙伴追上了他的他，明天的人总会经过的啊，若带不走，不如将心留下。吹着晚风，看满天的星空，心里的他或许会出现啊。经过的爱、啊
山，吹着晚风，看满天的星空，心里的他或许会出现啊。吹着晚风，看满天的星空，心里的他或许会出现啊。